来了，回景安、真黄、金灿灿、白毛、福利水、鲫鱼还挺美。6点钟的小烤，你够可以的你，把鱼都叼跑了，把我的钩也叼跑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依时论调。今天呢是北京这个降温的第3天。为什么选择今天来出钓呢？因为经过这个几天的降温之后水里的温度已经渐渐的稳定了，鱼儿呢也适应了这样的温度。同时呢，因为昼夜温差也变小了，所以今天注定是一个暴护的好天气。那么咱们就话不多说，赶紧开钓。今天选一个浅水的位置，用一个比较硬的杆子。这个6.5H， 今天呢，咱主要是测试一下这款线，这是钓鱼之家新出的无双里。今天呢，咱们用1号线，因为这个塘里这个鱼也不是特别大，所以呢也不用太粗的线。然后呢，咱们看看这个线的这个质量各种太空豆的质量还是相当好的，而且呢，这个连接干砂这块还用了这个大力马的头来进行这个加固，线的柔软度也够。看从这个线组上拿下来一点也不打卷。然后咱们看看底下的这个，它的这些太空豆的质量都是不错的，包括这个漂座，还有铅皮座，还是用了这个铝合金加固的。调一下水深，用这个脑袋上的油给它湿润一下，大概这里估计就是1.5米的水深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来测试测试这个线的强度。反正这个6.5H 的杆子也不怎么护线，咱们就来个生拉硬拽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是1号主线拉1号子线，完全咱们不管主线的这个死活然后呢，用5号的狼牙竞技袖，看一看今天能把这个线糟蹋成个什么样。一开始呢，先搓几杆大球，做个小窝。来了，才抽了10多杆就开始上鱼，但是这鱼的个体可就有点惨了。回景安，今天这鱼是小这跟野钓的差不多大。而且呢，不仅鱼的个体小，还经常出现毛鱼和脱钩的现象。当然这主要也是因为发窝后小鱼扎堆导致的。来了，这条不小。终于有真黄，金灿灿，还行。稍微大一点的。6点钟的小烤，这鱼是越钓越大，钓场的小猫咪也来凑热闹，当了我的最佳观众，甚至还上演了飞身抢鱼的闹剧。好，太小了！呦，妈呀！你要干嘛？可惜这个时候镜头没拍到，在一旁守候的小猫看到我飞鱼失误，直接飞身起来把鱼给叼住了，咬住就跑，直接切掉了我的钩。我的娘让他抄着了，钩都没跑，你连钩都给切了。你够可以的你把鱼都叼跑了，把我的钩也叼跑了。接下来就是沉浸式的上鱼体验。什么事？
毛的。毛的，哎，不是毛的，大条的，大金鱼。多个手术。虽然呢鱼口还是不错，但是北京这中午的天气竟然也让人扛不住了。小风一刮，那是透心凉。咱们俩来条收竿鱼，赶紧回家。白毛浮绿水，鲫鱼还挺美，卸掉。Yes。当然呀，最后我也发现了这个线肚的一些缺点，比如大力马夹骨头和主线之间，毕竟呀还是有一定的材质差异，所以呢容易缠绕在一起，可能会对做钓有一定的影响。当然呀，在强度和不缠线之间，就需要大家各自取舍了。确实呢，跟咱们一开始的推断一样，这个连续降温的3天啊，鱼口确实是好了不少。不过呢，虽然说是鱼适应了这个低气温，咱们人可是有点扛不住。今天是把我的手也冻麻了，腿脚也冻麻了，所以呢，咱们还是匆匆的收竿。今天呢，咱们的目的本来是说要测试一下这款线，把这款线给钓断。但是呢，这个经过这个2-3个小时的生拉硬拽啊，这根线呢也是没什么毛病，除了咱们的子线断了几次啊，这根主线还是完好如初。这也跟我没钓到太大的鱼有一定的关系，不过也没关系，咱们这个线嘛就是要长测，这个要看看它的耐久度如何，以后有机会呢，咱们也会继续的进行测试。那么今天呢，我的节目就到此结束，我是依时论钓，咱们下期再见。